大家好，歡迎來到以色列實時中文報道。8月9日新聞，今日摘要：總理劃定3大戰線紅線，以塞合作生產無人機，以色列增加國防撥款。國防部官方消息，以軍摧毀真主黨武器設施。第91師指揮下的第55旅戰鬥隊與亞哈洛姆部隊繼續在黎巴嫩南部安全區行動，清除對以色列構成的威脅。上周，部隊發現並摧毀一處用於儲存真主黨武器的地下豎井。行動中，以軍還發現並繳獲大量武器，包括卡拉什尼科夫步槍、導彈、反坦克發射器、火炮武器及 RPG 火箭筒。以色列安全與政治。內塔尼亞胡劃定3大戰線紅線。內塔尼亞胡在周日內閣會議上集中說明了以色列在伊朗、黎巴嫩和加沙3條戰線上的立場，並強調即使面對盟友壓力，以色列也不會在核心安全問題上讓步。在伊朗問題上，內塔尼亞胡說，無論是否達成協議，只要我還是總理，伊朗就絕不會擁有核武器。他表示，伊朗近幾周沒有攻擊以色列，是因為清楚以色列反擊的規模，同時讚揚川普以及美以在遏制伊朗核計劃方面的合作。在黎巴嫩問題上，他表示，以色列近日已經採取強有力行動，消滅恐怖分子並清除威脅。目前以軍還在進行一項非常重要的行動，雖然暫時不能透露細節，但部隊正在堅定而謹慎地推進。在加沙問題上，內塔尼亞胡明確表示，以色列拒絕接受這份15點文件。在哈馬斯解除武裝之前，以色列國防軍不會進行任何撤軍行動。他強調，解除武裝必須包括重型、中型和輕型武器。以色列要求的是真正的解除武裝，而不是虛假的解除武裝。內塔尼亞胡最後強調，只要他仍擔任總理，就不會允許在加沙或猶太和撒馬利亞建立巴勒斯坦國，既不叫法塔赫斯坦，也不叫哈馬斯坦。即使需要在某些問題上與最親密的盟友堅持不同立場，以色列也會繼續維護自身安全利益。埃爾丹拒絕利庫德席位。吉拉德·埃爾丹表示，利庫德集團近日向我提供了一個預留席位，但我拒絕了。他表示自己更傾向支持右翼候選人組建政府，但希望未來政府具有包容性並支持徵兵制。利庫德方面否認這一說法，稱內塔尼亞胡從未直接或間接向埃爾丹提供預留席位。利庫德隨後進一步批評埃爾丹和埃德爾斯坦是心懷不滿的偽右翼分子，指責他們可能把右翼選票送給左翼陣營。警方收緊測速執法。以色列警方正在重新調整 A3 公路測速攝像頭的執法標準，警方尚未公布全國統一閾值。但據 Calculate 報道，部分攝像頭未來可能在超速約6至8公里1小時左右就開始執法，具體標準取決於不同攝像頭。此次調整屬於交通違章制度改革的一部分。自2026年初以來 ，A3 攝像頭已經開出超過27.6萬張罰單，更嚴格的標準可能使未來幾個月新增數十萬張罰單。測速記錄仍會扣除5公里1小時作為測量誤差，因此駕駛員不要再按照過去的執法寬限幅度判斷是否會被處罰。以軍軍事與國防。真主黨無人機襲擊以軍。周五，一架裝載爆炸物的真主黨無人機襲擊黎巴嫩南部阿里塔赫爾領以軍附近區域，沒有造成人員傷亡或財產損失。以軍最初沒有公布事件，Ynet 隨後率先報道。對於為何沒有第一時間公布，以軍回應說，根據形勢評估，以色列國防軍發言人不會發布可能危及在戰區作戰部隊的信息。另外，一名以軍士兵昨天在黎巴嫩南部一次行動事故中受中度傷，目前已送醫治療，家屬已經得到通知。以色列緊急增加國防撥款。以色列政府將批准10億新謝克爾緊急國防採購，其中大部分資金來自源用於科技投資的專項資金。據第13頻道報道，以軍正在準備一種可能性，即使沒有美國批准或支持，也保留獨立恢復打擊伊朗的能力。如果美伊戰爭結束，以色列仍不會放棄單方面行動選項。美以加強軍事協調。據以色列公共廣播公司報道，美國中央司令部司令布拉德·庫珀海軍上將訪問以色列，
與以軍總參謀長埃伊爾扎米爾上將等高級官員會談。與此同時，五角大樓要求美國國防企業在21天內提出加快武器生產和交付的方案，以補充彈藥庫存。以色列第12頻道報道稱，以軍現有攔截器庫存也要求空軍加強風險管理，並優先安排關鍵攔截任務。美伊局勢，霍爾木茲談判進入最後階段。調解方外交官表示，伊朗談判代表正等待最高國家安全委員會最終批准阿曼斡旋的美伊協議，並稱我們預計很快就會獲得批准。伊朗方面則表示，協議仍處於最後階段，美伊直接談判尚未恢復。伊朗提出全面重開霍爾木茲海峽的條件，包括美國停止對伊朗及其地區盟友的威脅和軍事行動，解除封鎖和制裁，賠償戰爭損失並解凍伊朗資產。德黑蘭表示，只要美國違反臨時協議，就不會恢復直接談判。據《華爾街日報》報道，川普曾私下表示，如果伊朗在沒有達成核協議的情況下全面重開霍爾木茲海峽，他願意結束對伊朗的戰爭。但伊朗隨後提出重大讓步要求，使這一方案更加複雜。川普同時認為，伊朗3大核設施去年遭摧毀後，重啟核計劃並不容易，而且任何重建行動都會被發現。此前 CNN 報道稱，美國參謀長聯席會議主席丹·凱恩認為，進一步軍事升級可能適得其反，僅靠空襲難以取得最終勝利。與此同時，伊朗總統警告，如果伊朗最終不簽署協議，他將辭職，並稱國內經濟已經處於十分危險的狀態。以色列國際合作，以塞合作生產無人機。塞爾維亞總統亞歷山大·武契奇表示，塞爾維亞計劃在9月15日至20日前後與以色列合作開設一家無人機工廠。武契奇在談到烏克蘭強大的無人機生產能力時表示，塞爾維亞也將發展相關生產能力，並與以色列展開合作。總結，以軍繼續在黎巴嫩南部清剿真主黨設施，摧毀地下武器豎井，並繳獲大量武器。內塔尼亞胡重申伊朗、黎巴嫩和加沙3條戰線的安全紅線。以色列同時增加國防撥款，並加強與美國的軍事協調。美伊方面，霍爾木茲海峽協議進入最後談判階段，但雙方條件仍存在分歧。此外，以色列與塞爾維亞正推進無人機聯合生產合作。感謝您的收看，請持續關注我們的頻道，我們將實時連接世界與以色列。再見。